糟糕，不好！大家快来瞧呀！一辆拉着挖掘机的拖车在铁轨上抛锚卡住动不了，一辆飞速驶来的火车来不及躲避，直接撞了上去。拖车直接被撞翻了，挖掘机也因为受到剧烈撞击燃起了大火。这下该怎么办呀？哎呀，蛋仔，你快看呀！大事不好了，拖车和挖掘机都倒在了地上。这个火车也太快了吧！车子躺在地上燃起了大火。你看这么大的浓烟，再这样下去的话，很可能会把铁轨也烧毁的。该怎么办呀？鸡蛋、鸭蛋、荷包蛋，金币，金币，来不及了！搞快点，搞快点！看看我的小舅舅！哎呀，蛋仔，你的小舅舅、小舅舅的说什么呢？我根本听不懂。我现在要去查看下具体的情况。哎呦喂，实在是太惨烈了吧！整个车子都被撞坏了。小蛋仔，你待在这里，不要让路人靠近，保护大家的安全。我现在去寻找消防车过来帮忙灭火。小赛罗交代完事情后，立刻飞奔出去寻找消防车了。他在路上跑了好久，终于在路口发现了一辆消防车。走近一看，原来是绿巨人。绿巨人叔叔，不好了，出大事了！我刚才和蛋仔一起去散步的时候，看到了一起车祸，一辆装载挖掘机的拖车在铁轨上抛锚了。没过一会儿，来了一辆火车，飞速行驶的火车把拖车撞飞了，挖掘机也被撞得燃起了大火，太可怕了！你赶紧开消防车去灭火吧！哎呦喂，我的天哪！小赛罗，你说的是真的吗？这个开车的人怎么这么不小心啊？平常都没有认真检查车辆状况吗？小赛罗，你很勇敢，遇到火情第一时间寻找消防员是很正确的选择。你别担心，我现在就开消防车过去灭火救援。你待在这里，不要乱跑哦。绿巨人转身就来到了消防车上，他立刻启动车子就出发了。没一会儿，消防车就来到了着火的挖掘机和拖车旁边，他立刻开始进行喷水灭火。10分钟后，大火终于被成功浇灭了，太棒了！绿巨人立刻下车去检查情况。就在他观察车辆的具体状况的时候，又来了一辆火车，他也撞到了挖掘机和拖车，好在这一次车辆没被撞翻。绿巨人决定立刻清理现场，避免造成再次事故。快看呀，强大的绿巨人直接进去把拖车和挖掘机一起扛了起来，他实在是太强大了吧！绿巨人扛着车子把他们带到了路边放了下来。这一次的车祸实在是太严重了，幸好没有造成人员伤亡。大家开车一定要注意安全，平常要检查车辆状况，遵守交通规则，不要闯红灯啊！遇到火灾要及时拨打消防员电话，你们都记住了吗？我现在要把拖车和挖掘机带去附近维修站修理了。我有个长长